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达哈狗中文频道。没错，我们又回来了。很多人提到餐饮科、餐旅科，第一个想到的可能是餐厅、饭店、酒店，或者是当厨师、服务生。但其实这个产业能走的路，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宽。今天我们邀请到一位从餐旅科一路走到调酒冠军，再到越南创业开设 Sky Bar 的来宾。一起来聊聊这段从学生到创业者的故事。掌声欢迎我们今天的来宾 Gary 苏。你好，你好。OK， 你要不要跟我们的观众朋友们介绍一下自己？好，大家好，我是 Gary。我从台湾过来，然后从2025年去年开始，因为合伙人的邀请，然后来到胡志明市开了一间酒吧。对，那我们第一间酒吧的地点在靠近范武老街，基本上离就是最红的那一条酒吧一条街只有一个转角的距离而已。OK， 等一下我们会来细聊这间店到底在哪，然后这间店的故事是如何。我想问一下，为什么你当初大学的时候会选择读餐旅科？其实最早的机缘是从国中开始，从国中，因为那个时候小时候很好动啦，然后顽皮不爱念书，然后那时候我的班导师就是，虽然我顽皮不爱念书，但是我是一个负责任的乖小孩，就是会对，好矛盾。对，我看不出来你很调皮其实小时候蛮皮的，然后但是在班上，我的个性是会愿意当干部啊，什么那种国小国中不是有什么卫生股长什么之类的风纪股长，然后我是很乐意去参与团体活动跟协助大家的，对，然后那时候因为国中不爱念书，成绩不好嘛，那在开始准备要进入考试阶段前，我的班导师就推荐我去参与了所谓的记忆班。那个时候记忆班的模式是这样，可能你国中周一到周五上课，然后中间可能会有一天，比如礼拜三，然后可能大概3到4个小时的时间，会有跟这个国中产学合作的高职，派校车来接你去上课，对，那个课程可能就会是厨艺课，美容美发，然后等等之类的记忆课程这样，然后那时候就选一选之后决定，就觉得对厨艺蛮有兴趣的，然后那是开始踏入餐饮领域的第一个契机。OK， 所以从那时候就开始爱上做饭。那个时候就是单纯喜欢，很纯粹的觉得很有兴趣。那你觉得那时候在学校里面教你最多的事是什么？那个时候其实国中时期，我自己的记忆是，可能家庭背景的关系，因为我是家中独子，对，但我的父亲工作非常忙碌，对，所以通常在家里就是只有我跟我母亲在家，所以我很向往跟很乐于就是融入团体生活，所以国中时期，其实我觉得我学习到最多的是怎么从家中的独子，你本来可能只能跟玩具聊天，然后慢慢变成有同学，然后会跟你一起玩，然后可能在课堂上一起念书学习，对，我觉得这是我国中时期最大的体悟啦，体验，对。所以就是一个从很孤独的环境到慢慢怎么融入团体。对，我觉得以小朋友的心态来说是这种感觉，没错。OK， 好。那时候我想问一下，那时候你在读餐饮科的时候，学校是已经有在教你怎么调酒这件事吗？是后来到高中，
我们那时候还有我的年纪还参与过机测啦，那时候是机测，然后进入到高职之后，我们学的是饮料调制，但那个时候我觉得我们那一届很幸运，那一届的教我们饮料调制的老师，他也同时间愿意分享酒类知识这件事情。对，那我觉得人就是这样，当你年纪还不足以去接触这个领域的事物的时候，你会越好奇。对，那我本身个性就是一个好奇宝宝。对，所以我就是有特别除了在对于饮料调制这一块有兴趣之外，就是有再去跟那位老师就是比较接近，比较希望更靠近他去求学这样子，对，然后才陆陆续续开始接触到一些酒类知识。根据我因为我就是我有做一些小资料，就是我查到，就是你参加过蛮多比赛的，对不对？对，从还在念书的时候就开始。OK， 那你觉得这些比赛对你而言是什么？我觉得我蛮鼓励各行各业各个领域的年轻人参与比赛这件事情，因为比赛对于我自己个人的学习经验是，它是一个一方面是它是你过去学习的成果验收，第二个是它其实是一个自己的自我挑战，它算是一个小小的考试。那参加比赛会很快速的教会你自己如何去面对一个测验。比方说它会有一个明确的主题，那这个主题可能是你过去没有涉猎过的。你会为了这个主题去钻研、去研读，或是去 research 它更多不同面向的可能性，然后再去把你过往的经历去做一个融合，那最终虽然比赛结果常常不尽人意，但是这个过程跟你得到的结果，或是你为了这件事情去做研发出来的作品，它就会是你的。对，其实我其实也蛮鼓励我的学生去参加比赛，因为我觉得透过比赛，你才可以挖掘自己不同的面向，去认识自己。所以我觉得参加比赛真的是一个探索自己的过程。所以大家一定要做这件事情。那你在这几个比赛当中都有名次吗？我过往参加比赛几乎都有拿到名次。那你最好的名次是？我个人职涯名次里面最好的是2021年的一个世界最大的烈酒品牌叫帝亚吉欧，他们底下的其中一支琴酒的一个比较盛大的赛事在台湾举办。那那支琴酒叫 Tanqueray。那场比赛比较特别的是，其实那场比赛的时间办在疫情期间。对。那疫情期间，其实大家是那个时候台湾的政府的政策是，客人是没办法去酒吧消费跟饮酒的。但政府开了一个窗给产业，就是它允许当时的业界的酒吧可以提供外带调酒给客人。所以那时候蛮刻苦的，就是客人可能很想喝，然后他就会戴着口罩，然后来到店家，就是买外带调酒回家。然后那时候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是，因为疫情期间，所以大家不能聚在一起，我不能像现在现场一样跟你面对面聊天，然后就是一起喝酒啊，然后干杯。所以那时候大家会线上喝酒，对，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线上品酒，很酷。对，大家就会可能开个 Google Meet， 然后可能有一个可能5个人、10个人，然后一群人就是拿着酒杯，然后看着那个彼此的画面，然后聊聊天啊，问候一下，关心一下身体状况啊。因为毕竟疫情嘛，所以可能很多人那个时候是确诊的，然后可能是尚未确诊，但可能就快了。然后用这个方式去联系感情。那个时候，
比赛办在疫情的尾声，它的主题就是叫做居家调酒，对对对，他希望调酒师去经过这一段的历程，这个疫情的历程，然后去跟更多的消费者分享如何制作居家调酒，对。那我是在这个主题的题目中，顺利获胜跟拿到奖项，所以是第一名的意思。第一名。OK， 好，哇，那很厉害耶，因为我也是第一次听到居家调酒这个主题。对，那你在拿到冠军的光环之后，你有没有什么压力？我觉得我自己是没什么光环的人，因为我是个幸运的人，就是在从还在念书时期就踏入了高端精致酒吧的品牌，就接触了。那个时候，我18、19岁的时期，身边都是已经在这个产业获奖无数的前辈，对，所以当时的我，尽管在可能学生求学时期参加比赛就已经有得奖，但对我来说，我还是认真就是把自己当白纸，然后跟这些前辈跟学长学习。还有当时就是当时的老板，我觉得光环这件事情，应该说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件事。把这件事情放在得奖的经验，对我个人未来的不管是参与下一个团队，跟创业的过程，其实就蛮有帮助的。对不对？因为你参与比赛，你最终获得的会是一个成就感跟肯定。那这个成就感其实会帮助你，促使你在接触各个领域的过程中更有自信。它是一个推进力。OK， 就是对你来说也算是一个动力了。对，我觉得它是一个很有效跟很 powerful 的动力。OK， 的确是，因为其实不论是什么比赛也好，我想很多人，我说部分的人啊，可能在拿到冠军之后，他们会有一个压力，他们会想说，我是不是要做出什么特别伟大的成就什么的。那其实我觉得大可不必，我觉得那也可以像你说的，那是一种动力，对，就是推着你前进这样子。那有没有人就是因为你是冠军这件事情，然后慕名来喝你的酒，结果喝完之后想说，冠军也还好吧？可能我是幸运的人啦，或是可能有人有这种感觉，但没有让我知道。但就我自己过往的记忆中，应该是没有。对。而且，其实换句话说，之所以不会特别有冠军光环这件事，是因为酒吧这个产业的变动跟它是一个很丰富的业态。那其实每年都有一个冠军，每一年都会有一个新的冠军，所以得奖当然开心，你会觉得有成就感，然后会觉得它是一个你努力过的里程碑，一种肯定，对，一种肯定。但其实 OK， 明年就会有一个新科冠军出现，对，我觉得这也是相对给消费者很好的一个状态，是人们随时每一年都有新的机会可以去接触不同的优秀的人才跟调酒师的作品。当然得奖你还是会有一个心态，是你要把持住一个标准啦，对不对？你还是会自己期许说要维持住一个好的 standard， 然后不管是对客人也好，对自己的当时的同事们负责任也好，对对对，都是我觉得都是一个好的影响，是一个好的影响。你会建议现在的高中生读餐饮科吗？我觉得我会。餐饮科其实最有趣的地方，应该说餐饮业最有趣的地方，不单单只是调饮料或是做饭，要完成一个
一个餐饮业品牌，它是一个非常全面的范围。它除了有品牌之外，它需要考虑到行销，需要考虑到你的现代人越来越重视美感，对。然后当然你如果重视美感，你就会牵扯到设计，你室内的设计，你的空间，你要怎么去打造一个舒适的空间，让你的客人可以在这里更舒服、更心情美丽，享受你的食物跟你的饮料，对对。尤其是涵盖着团队合作这件事情，所以其实过往的经验是，就我的印象，当时的同班同学，当然不见得大家都会去毕业后会继续投身餐饮业，但是其实大多数人都从这个领域中去发散接触各种不同的行业，比方说团队合作，你需要跟人磨合，你需要你可能要去交心，你要去知道说怎么跟你的同事、你的 partner 互动也好，怎么跟客人social 也好，怎么去做促销，那这些领域可能就会和一点心理学有关系，对，那可能就会有些人可能在这个领域特别擅长，他就会比较适合去可能人力资源部门，去当 HR 的员工或是主管，或是去当销售业务，对不对？那或是对于喜欢营造空间氛围的人才来说，他可能之后真的会就是从餐饮领域之后去跨行当设计师，诸如此类的。所以其实这也是一段过程嘛，因为我其实也在网络上听到有人说，那如果我要做餐饮相关的工作的话，其实我不一定要读高中，我不一定要读大学。对，自己的身边的朋友其实两派人，一个是像我一样本科系的，非常的就是执着，我觉得执着这件事也蛮重要的，会促使一个人更稳定跟迈向成功的一个心态。那两边不同朋友的类型，一派的背景是本科系毕业，然后踏入餐饮领域，一直到现在就是都做得很不错，然后不论是加入一个很完整的餐饮集团，然后到一个高阶主管或是主厨的职位，或是自己出来自创自己的餐饮品牌，的也有。那另外一派其实有很多非本科系毕业的朋友，对，然后可能比方说在台湾的学校来说，他可能是台大、政大毕业的学生，然后对餐饮很有兴趣、很有热忱，然后踏入餐饮领域，我觉得最终还是要看你会让你有成就感跟你喜欢的事情是什么。没错，对，所以这很重要。那我想，不论是读餐饮本科系相关也好，或者是没有读也好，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就是你要知道怎么从这些过程中去学习东西，对，学习跟得到成就感，对，很重要。那就端看你自己怎么去做定义。我们非常感谢 Gary 苏今天的分享哦。那我必须要说，他做的调酒也非常非常的好喝，所以大家一定要去喝。那我们会把那个详细资讯放在那个 YouTube 上面，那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他的调酒他的酒吧喝一喝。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边。这是 Gary 苏，然后我是 Sam， 我们下次再见，拜拜。谢谢。